你的人头，我今天要定了！ 未知，看看，这就是你们的凤凰，在我孔雀仙子面前如此的不堪一击。今日，我就要让你这所谓的神话彻底覆灭！快救人！未知，没事吧？逃？我看你能往哪儿逃！ 国师，全军出击！全军出击！备战！ 慢点啊,啊！阿姐，阿杰<知>，阿姐，未知，出什么事了？怎么会这样？我们也还糊涂呢，只知道魏知和魏灵月正在斗法，本来还占据上风，可突然就灵力尽失，败下阵来。我们的人已经撤回城内，城外国师已经发起总攻，我们得赶紧回去支援了。嗯，嗯你们放心吧，我会照顾好未知的。 你们也要小心。嗯、告辞。魏迟，<知>阿姐，魏夜，你看好姐姐，娘去打水。嗯。阿姐，阿姐。嗯 像是一场梦，若把美景挽留在你双眸，不论这情浓缠绕了多少思虑重。 明哥哥，是你救了我，是我拖累了你。明哥哥，是我连累了你才对。 说着相拥，这一语温柔，失恋不休，相信爱，寂寞承受，学会愚勇，再难回头。不想听，不必懂，哪怕是一个梦。阿姐娘，阿姐醒了，好。 未知，阿姐，阿姐你来，你让我怎么回来的？明兰跟院长他们呢？魏一，到门口守着，别让别人进来。嗯。嗯